是每日互你穿甲水水，行出门会当甲人来比拼，站在人海中，你可比上光的一粒星。 是无相生命，为着要互你好命，你敢知影？阮的心肝，为你真心付出偌大。 是足早起来啊！我叫我孙了，来学你啦。早时早起来运动，身体才会好，对不？对啦对啦，阿舅啊，教我去山顶哦，已经安尼走一年啊呢。哦，空气够好个啦。较实在。山顶的空气当然好个。安尼啊？你叫运动啊？有，出来啊！出来咱早起来创啊？困袂去啦？困袂去先啊？我知，春兰啊吼。 煞毋知影，欢喜咱已经找到原因啊！欢喜甲规暗困袂去，对毋对？我第个句啊用脚头甲上嘛知。第个句啊？喂，你要唔对去？妈，啊？你一定是想讲要去外英安翁对哦？啊，伊拢一直闪避这件代志。我是咧感觉讲这件代志真奇怪，我决定今仔要因兜行一转，甲了解较清楚。敢会安尼？阿明哥，阿明哥，好啦，行啦，阿明哥，我这有东西啦。食啦，我拄则吼，安尼外里岸兜的门口经过哦，我想要喙焦哦，总伊遐弄门要进内底啉茶啊，结果你遐弄偌久呢，也无人来开门，无看人啊。啥位啊？那有可能？那无可能？即摆来看嘛，上车。起来。 快点哦！快点哦！快点啊！快点啊！啊，你快来找你嘞！快点啊！哦，无人伫个咧。啊，恁来这是啥啊？啊，你要考了几只3年，我无人大人。啊？这3年多，也3年多无人大啦。 阿พี่婆啊，免烦恼啦。啊，你甲伊5000块吼，当做无去安尼倒啊嘛。我讲啊，我妈毋是为着钱的代志啊啦，伊是为着讲是安怎到这要找真正原因啊啦。哦，安尼哦。嘿，是啦，是讲起来吼，嘛真奇怪呢。嘿，啊照科学的吼，伫咧讲，伊若对这个秀兰阿婆这个家庭背景啊遮尔清楚，而且吼。 我知影哦，原英的老爸是罗顺弟啊呢。这老三差不通个奇怪啊！人啊为着钱哦，啥物代志都做会出来啦。我看吼，咱来探听看卖啊。对无？探免啦！嘿，贵无人什么探听的啦。可来的。准啦！我讲安尼较唔对哦。咱拄只下咧门口经过时，啊，你人甲咱讲，等你死快了鬼哦！3年无人徛咧。 啊，伊毋是鬼，无敢是人哟！阿伯啊，拜托个啦，咱紧转到台湾啦，人还未找着哦。我看咱到遮今仔几号的几囝，都假死啊啦！转下啦，紧的啦。可那个啊！你即摆无讲，第个我煞无去想着，好佳哉！迄若无赶紧选哦，时候敢袂当转去台湾见着阮弟哥仔囝。选。请你稍等。你遐坐不要紧啦，敢通搁坐落？叫恁放心不要紧，坐啦。坐哦。是讲敢有可能？我住遮多年啊，自家当嘛毋捌听讲迄个所在闹鬼的代志啊。
外口人讲叫我来这二条提村人啊。村人哦，紧跳去。在找我，来你写写，紧快快。怪英到底是人是鬼？你叫我指定这个所在来，我尽互你满意的答复。啊，这是什么人写？一定是鬼写的啦。鬼，不是鬼啦，神秘人写的啦。神秘人？春兰啊，你唔通去，这我袂放心的。要毋过伊指名讲要见我呢。啊，无安尼啦，阿美木啊，过去哦，我甲春兰啊吼做伙来去，安尼好无？哦，那你甲伊共阵去哦，我就较放心啦。好，啊无错啦，咱紧来去，好食。你都爱较细腻哦。我知影哈，我来去啊。我细腻咧，还细腻，还细腻。对咧。春兰啊，咱明明都甲约伫这个所在，啊咱到即还袂看到人，这，哎呀，咱敢袂约唔对去哈？无唔对啊，是这所在无唔对啊。啊无安尼哦，咱去等看卖啊，好无？好。小姐，这个刚刚有人交代叫我把这张单子交给你。春兰啊，啊拄则咧吼，摕这张纸互你，啊内底写啥？唔讲啊，无啦，伊认唔着人去啊。啊你唔着人去哦？唔讲啊，啊，恁等人等遮久啊，你有足水干，我来买凉的吼。无咯，春兰啊，啊要买凉的哦，这我来买倒，因为我较熟啊安尼啦。千分天命，爱拼才会赢。这大工的钱，想袂到讲大陆有这么侪钱人捡。因为我知，一定咧天公伯啊吼，知影讲我苦力的，甲猪哥舅啊吼，两个人赚来的钱，买一寡物件拢买了，特别输这钱哦，要互我甲猪哥舅啊两个人买物件。猪公伯，感谢。
我甲这个句吼会好好利用。多谢。这个句吼，这个句啊，捡到钱，捡到钱，有没啊？捡到钱了，捡到钱了！哦，啊，对，你看，捡到钱，哦，这间有大काम哦，这大地哦，迄咯，哦，赞，免烦恼无钱啊。阿妹妹啊，紧来，你紧来啦，紧欢喜，哦，可能会捡到钱呢。这个卡小捡到钱哦，嘿啊，这个卡小开钱的啦，捡到钱，阿飘啊，等下啦，这啥？这是钱都对。是啊，你对下叫的？是啊，我伫迄门口要一顺咯，去我踢掉捡到的啦。阿妹妹啊，哦，可能会真正戆人有戆福无对啦。我伫个句啊，无迄个福气通捡啊。迄爱看人啊。请客。可能会哦，伊快了，我请。我对，来别干啦，别干啦哦。你走，行，好了。等，你欢喜了伤早啦，拍唔见钱的人哦，即摆咧心光火度啊啦，你欢喜了伤早啦，拍唔见这钱的人哦，即摆心光火度啊啦，你钱我伫对下捡了，去徛到迄个所在，拍唔见钱的人，伊连你搁来找啦，行人啊，啊那等无咧？等无摕建筑交工。我，安尼我就白欢喜的啊。喂，安尼干那免免啊？你当天这大无法啦。可能的，是讲拄只阿撇婆啊讲迄句话有理呢。拍记钱的人哦，即摆心肝活着急的，你知唔知？行人好啦。咦，这哪一张纸条？啊？对啊。纸条啊？阿撇婆啊，你做人实在足好，我实在对你足歹势。其实我毋是真正的原因，我今仔日来骗你，实在是不得已。我将这钱还你，请你爱原谅我，请恁大家拢爱原谅我。我永远怀念你，我叫做美甘啊，阿撇婆啊，是的吼。哇，美甘啊！安尼，这个钱唔都阿撇婆你摕互伊啊？可能会当配写甲上下，迄算唔知这钱就是阿撇婆的。哇，真奇怪，啊，这个钱哦，伊直接摕来还我就好啊，我就安尼啦。阿撇婆啊，算唔知吼，伊想讲伊假月应该来骗你的钱啦，啊，即摆若本身摕钱来用你哦，梗对你歹势啦。嘿啦，阿撇婆啊，这个米干嘛哦，好，也足有良心的咧。迄人换做别人哦，哼，这个钱甲你怪去无当紧哦，佮像咱规定敢笑共款。哟，阿撇婆，啊有写住址无？无啦。迄边啊，敢写住址，啊，着惊阿撇婆知，惊见笑啊，佮写住址，着袂要咱规定带去甲笑。哟，这我是无怪啦。安尼哦。你若是讲真是家庭环境有困难哦，我这个钱全拢借嘛，无要紧啊。借伊？阿撇婆啊，安怎？啊你是有详清楚无？这个米干嘛是假的原因啊呢？啊你钱要借的？但我也算唔知影做假的原因啊。啊你知影你搁借伊，啊到时若无法度人用你要安怎？我以后做人就是安尼啦。好好。伊若是讲真是无法度通用我，我嘛无要紧啊。安尼哦，赞。对不起。敢若有声哦？奇怪。外口有人咧看啥？看觅。你无看？安尼无去啊？我，啊你是在咧等我啊？我是等你，我是伫内底，啊听到外口才有人咧哭声走出来啊。遐来，有看，是不是你咧哭？你咧哭咧，我咧哭。阮村人啊，还袂转来。哎呦，啥物讲春兰啊？我甲伊吼，踮咧石头顶咧等人对无？啊，伊讲伊喙干，我讲好，无你踮咧等，我来买凉水对无？结果转去尔哦，吼，等6点前久拢等无伊啊！啊6点钟，6点钟，我叫讲伊早就转来厝，我会知影哟。你哪里咧厝？对啊，但这声我真正爱哭啊！啊拢。这无毋对，是你，
辛苦了。多谢你，我无想要你，我想要请教你是安一路金总院，而且佫约我来遮，到底有啥物目的？也佫你甲原英到底有啥物关系？你免问遐济，只要赶紧倒转去台湾就对。转去台湾，这是无可能的代志。这回阮是专工来台湾探亲，而且倒来替阮爸爸看养好囝，所以阮无可能倒转。讲话是真好听啦，但是我认为这只不过是恁的借口。这回恁来，其实另外有企图。气度？我哪有啥物气度？恁家己心内有数。我袂明白你意思。你到底是啥物人？你甲建华兄到底有啥物关系？也然你是安一路金总运？好，你既然遐尼神秘，啥物拢无爱讲，啊那呢，咱也无啥物通好讲。歹势，我来走。小等，佫有啥物代志是？为着要成全你的好心，我愿意甲你讲原因大个所在。你知影原因这个到底啥物所在？我毋对，但是我爱你一项物件做交换。这安怎？若是毋肯，我也无勉强。嘿，小等。好，为着要互你相信我愿意用这钱甲你做交换。你以为我是遐尼爱钱？要若无，你是要爱啥物件？我身躯也无其他重要物件。我爱你的人来交换外用啊！你。一定是神秘人，啊，甲迄村人啦掠走。可乐的，到底是咧讲啥你啊？啊，你拢袂晓看场面呢？阿匹婆啊，查某囝胖去，一心我就咧着急啊，你要跟你拍啦，看点没啊？好了，安尼我莫讲。好，神秘人拢茫我拄着，啊，我拄着吼，我到底要找算账的啦。对。哎呦，这神秘人到底是存什么心啦？干那就叫阮村人啊，甲伊见面。这无我可能我上了解。阿妹我甲你讲，是安怎神秘人的掠村人去呢？因为哦，村人生出古锥、可爱、佮水、佮纯情。好啦个，我讲唔对哦，安尼我拢听你莫讲。妈祖，你着保庇阮村人哦，平安无事倒转来。保庇。阿匹婆啊，咱莫伤心啦，我相信妈祖吼，决定会早一日保庇村人啊，无代志转来。你遐济啦，阿妹婆啊，身体保重啦，莫烦恼吼。那是阿匹婆。我啦，这是人要互伊的啦。要我的哦，多谢哦，多谢哦。阿匹婆这边。想摕这张。哟。哎呦，神秘人。神秘人，来，阿匹婆啊，真实的吼，这就是月英的自己啦。这是村人啊，佮答应要甲我调行交换。啊，你是一个查某囝，加2工啊，有加一个查某囝，对你嘛无真大的损失，神秘人啥？哎呦，当你要怎咧？哇，那这下哦，假啦！安怎？胃口无好心，还是惊我甲你下毒？你是毋是应甲我讲，我妈是毋是已经甲袁英姐也见面啊？袂歹啊，
你叫做春兰啊？听讲是一个真友好查某囡仔。我做过老师，但是我无想到你的胆量也是遮尔好。多谢你，我妈妈敢找我因子啊？你先甲我讲，恁内到底有啥物企图？你是也真奇怪，我已经甲你讲过遐侪遍了，你是安怎到这还毋相信我？你是也有毛病。对，算我有毛病。但是为什么罗顺啊家己毋来找伊的某囝，啊换做是恁来？这件代志甲你无关系，你无需要问遐济。算讲你真是替罗顺啊来找亲戚，但是你是要安怎证明讲你就是罗顺啊查某囝？啊搁甲撇步就是罗顺啊搁带去啊？好，为着要互你相信。这啥物物件？你知影无？我多。这啥物物件？你知影无？你看有详细。这条破链是阮爸爸送我妈妈的。今年咱破链内底玉会分做两面，一面是阮爸爸送阮大表的，一面是留互阮来找当作证据。你这是真实的？当然是真实的。安怎？你认为我又搁咧骗你是？好，我相信你一摆。相信我一摆。原来你意思是知影这条破链哦？安尼讲，感觉你甲阮找人关系？我是讲相当的关系。